马爷，你过来，我有问题要问你。来，你先坐下。马爷，我问你啊，小猫咪是怎么打呼噜的呀？哦，是这样打呼噜的呀。但是我记得今天下午的时候，你不是这样打的呀。不信你看。哎，你怎么跑了呀你？骂骂咧咧的，我说错了吗？马爷是这样打呼噜的呀。